祝你生日快乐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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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生日快乐！你怎么知道的？今天是他的生日，给他做碗长寿面吧。嗯，好。开车。我的长寿面呢？我给你煮了，但你睡太久都糊了。你就不知道等我醒来再煮啊？你怎么一点常识都没有？哎呀，我是想说试一下嘛，万一不好吃呢？哎，你先吃蛋糕吧。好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噔噔噔噔，这可是我冒着生命危险给你买的。你疯了吗？干什么呀？我第一次给男生买花哎。这是我第一次收女人送的花。那你还扔？谁要收你的花啊？万一一会儿又过敏跑去医院。你说吧，干这么无聊的事，到底想干嘛？哎呀，你凶什么呀？我就是想，想什么？说。我就是想，一般男生给女生表白的时候都会送花呀，所以我只能想到送花。前面那句是什么？一般男生跟女生表白的时候都会送花。你要跟我表白啊？你可想清楚了，如果我拒绝你怎么办？我想过这问题，不过就算是被拒绝，我也会说的。反正你也被我拒绝过一次啊，这次也算是打个平手吧。我那单纯就是表白，你现在就得先求得我的原谅，这算平手吗？你自尊心那么强，你受得了吗？我年纪比你大，我离过婚，还有小孩儿，怎么看都觉得我们俩不般配，所以我给自己设置了无数个爱你的障碍，然后胆怯地跟自己说，这样不般配的爱情肯定没有好结果，所以，我怕输，我很胆怯，就像还没上场，我就弃权了。你怎么那么怂啊？我是怂啊。可是我每天看到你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心砰砰乱跳。只有那个时候，我才觉得我还活着。程琳，我爱你，我真的很爱你，我也能感觉到你很爱我。程琳，我不想再为了不确定的未来而否定我们的现在。人一辈子很短暂的，谁也不知道未来会发生什么，所以我想跟你过好眼下的每一天。如果你不爱我了，我也不后悔的，因为被你爱过，我也很幸运。谢谢你，你就是我最好的礼物。你哭什么呀？表白成功了不应该笑吗？没有，我就是觉得你好像还是爱我的，但是我又怕我自己想太多。傻瓜，
从开始到现在，我都很爱你啊，我爱你比你爱我多。这什么？哦，没什么。其实你早知道停电，故意不告诉我，就是想我回来救你，不是吗？从那一刻我就知道，你爱我，你需要我。嗯，还有你不知道的，其实那天晚上线路已经修好了，是我找人拉的闸。你怎么那么心机啊？那谁让我那么容易消气啊？但又觉得自己贱嗖嗖的，不开心，所以不想让你那么快开心。还有，你得感谢王栋。你这个人真的是小心眼。因为我比你小啊，我是弟弟啊。哎，你干啥？哎，你要干什么？拆我的生日礼物。你放下了，我还没准备好呢。我已经准备好了。我。行，太远了。就在隔壁。我现在只能忍受跟你一张床的距离。你脑子在胡思乱想些什么？我只是想搂着你而已。晚上不许对我动手动脚。哦。没有在做梦，是真的。